100。打个车吧。别打车了，咱俩走着回去，吃完花那么多钱，就让咱俩实话实事。哎，发一发呀！必须把饭钱挣回来。走。再来一个。欢迎你天天来啊！还不如打车走呢。今天天冷，我心更冷。不是，那你还开啥空调啊？关了省点电吧。咱家空调不费电，为了新家我专门换的海尔正省电，开一天才2度电，越用越省，还能速冷速热，老好用。还真是，这2句话的功夫就暖和了。它还自带双级离子净化，家里净化器都不用买，还能帮忙除湿。我是趁着补贴优惠下单的，可实惠。行啊，今天唯一省的地方就是这个空调了。哎，咱晚上把中午打包的吊笼拆了。你没放冰箱啊？冰箱没开。不是，咱家28度这都放大半天了，还能吃吗？